金钱永远是最吸引人的，所以才会有年轻的小伙子娶一位80岁快入土的老奶奶，而他仅仅只是为了骗取2万欧元的遗产。他的这种行为明显触碰了意大利的税务法，于是税务警察大胡子毫不留情地在他们婚礼上逮捕了他。而另一边，小美是一个艺术品修复师，她和2个闺蜜一起开了家艺术品修复公司，他们为政府修复了好几幅画作，但是政府的付钱程序多如牛毛，欠了小美16万欧元，1年多都没有拨款下来，这就导致小美的公司一直都入不敷出，差点面临破产。小美的经济来源和公司的运转费用全是靠着她外婆的退休金。这天，正当小美在记者面前痛斥政府欠钱不还时，她接到通知说外婆要不行了，于是她连忙赶回家看望外婆。不过外婆的精神状态看起来还不错，小美也暂时安下了心。言谈间，外婆表示自己已经看淡了生死，她唯一担心的是在自己死后，小美没有了退休金的帮助就会破产。说完这些，外婆嘴馋的让小美给自己买2碗牛肉汤。就在小美转身的几秒钟，外婆就撒手人寰去世了，只留下小美和闺蜜3人面面相觑。外婆的离世意味着公司的彻底瓦解，最终小美在2位好友的劝说怂恿下，为了继续领取退休金，她决定把外婆的尸体放到冷藏柜里冰冻起来，等到政府还了钱，公司度过财政危机后，再把外婆解冻，让她入土为安。于是3人合力将外婆的遗体搬到楼下，放入冰箱里，并在遗体上堆满了饺子和千层面。小美对着外婆的遗体保证，自己一拿到钱就会举行葬礼。终于在一个阳光灿烂的早上，小美带着合同去政府机关要钱，政府官员几次推脱，并暗示需要小美出钱贿赂她才肯为小美签字发放欠款。小美被政府官员的丑恶嘴脸给震惊了，想都没想就一口拒绝。而就在此时，伪装成雕像的大胡子突然跳了出来，原来他正巧在调查这个官员私受贿赂的事，如今可以说是人赃并获，直接上来逮捕了官员。就差官员一个签字的小美追了上来，希望官员可以帮她签字，但是大胡子却表示他被逮捕了，无权签署任何文件。就在小美和大胡子的拉扯间，小美无意把大胡子推下了楼梯。事后，小美来到大胡子的病房解释事因，希望大胡子不要怪她。小美哪里知道，这个工作狂大胡子对她可是一见钟情。对于小美弄伤她的事情，他根本没打算追究。很快，大胡子在自己同事的助攻下，接下了小美外婆退休金异常的案件。他想趁机接近小美，于是他在下属的指导下登门拜访小美。可是小美听到是警察敲门，异常紧张，生怕暴露了外婆的事情。2人小心翼翼地试探彼此来意，一个因为爱慕心跳加速，一个因为犯罪心跳加速，还好最后相安无事。但是大胡子的同事们觉得大胡子实在是太直男了，就应该直接把小美约出来吃饭。而另一边，以为被警察盯上的小美和闺蜜商量着把外婆尸体搬出来，准备解冻入土为安。可给外婆解冻需要时间预计是15个小时。正当大家积极换水加速解冻时，昨天邀约不成的大胡子又一次登门拜访。小美和闺蜜来不及把外婆放回去，只能给外婆穿上外套，来了个3人牌局。虽然外婆打牌时一言不发，而且头上还冒着冷气，但是现在的大胡子满眼满心都是小美，虽然觉得奇怪，倒也没有深究外婆的异样。而小美为了转移大胡子的视线，毫不犹豫地接受了他的约会邀请，拉着他就往门外走。然而2人的第一次约会并不美好，钢筋直男大胡子一路上只会聊税务问题，在路边给小美买一束花，还要求开发票。最后2人更是意外掉入水中，被狗一路追到家门口。好不容易到家的小美还没松口气，就发现家里跳闸停电了，而闺蜜们又因为有急事，又把外婆放回了冰箱里。大胡子一看到小美家那么大口冰箱，就赶紧拉上小美，一把把冰箱里的食物都抢救出来，免得腐坏。这一下可把小美吓得不轻，小美不得已使用美人计，说自己非常喜欢她，想和她做一些在卧室里才能干的私密游戏，这才让大胡子停止翻找冰箱，乖乖和小美上楼去。
两人躺在床上，大胡子痴迷地望着小美。大胡子以为他们是两情相悦，所以接下去的每天，他对小美都是甜甜的短信轰炸。但是事实上，小美对他是一点感觉也没有。为了尽快摆脱这个税务警察的追求，小美只好假装自己是精神病患者，在约会时大闹了一场，希望能让大胡子主动放弃。但是小美看着大胡子逃离的身影，心里却又有点小失落。然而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隔壁邻居家的老头一直爱慕小美的外婆。这个老头在小美家外蹲点1周，只为了见他外婆一面。这天，小美和闺蜜正准备开车将外婆运出去解冻，却被这个老头拦住了去路，说自己等了他外婆3天都不见踪影，如果今晚还见不到他，自己就会报警。他还质问小美是不是对外婆做了什么可怕的事。被逼无奈的小美只好化妆巧扮成外婆的样子。别说在闺蜜精湛的化妆技术下，老头登门拜访也没有看出什么破绽。原来老头和小美的外婆原本就是一对地下情人，相爱50年。老头此次前来就是为了告诉他自己的妻子死了，两人终于可以结婚了。被外婆情史震惊到的小美赶跑了老头。老头前脚刚走，大胡子又跑上门来，他把小美当成了他外婆。他细心地询问小美是不是曾经受过心灵创伤，所以他才会假装精神分裂，想赶走自己。大胡子还表示自己绝对不会离开，会永远陪在小美身边。他希望外婆能把这番话转达给小美。听见大胡子真情告白的小美被深深感动，她褪去伪装，回到房里深情地亲吻了大胡子。两人躺在床上，大胡子说着各种情话，让小美小鹿乱撞。接着两人抛开了一切，四处旅行，度过了非常甜蜜的时光。小美也因此怀上了小宝宝，两人准备明年结婚。度假回来的小美终于想起了躺在冰箱里的外婆，她害怕被大胡子发现后两人会分手，于是她和闺蜜准备趁着大胡子出去执行任务时，把外婆偷偷运出去解冻。好巧不巧，邻居老头又在外面蹲点，表示想再见他外婆一面。小美不耐烦地打发他说，等一下外婆会经过这里，让她在路上等着。小美开车行到半路，却被男友带队的警察给拦了下来。虽然是自己的未婚妻，但是大胡子也没有偏私，在小美恳求的目光中，依旧命令手下打开了车厢门。然而令小美惊讶的是，后备箱里什么也没有。这时他们3人才想起刚刚路上颠簸了一下，估计就是那个时候把轮椅上的外婆给抛了出去。外婆的尸体坐在轮椅上，沿着下坡一路往下滑去。老头子如期见到了轮椅上的外婆，并一路追了上去。外婆坐在轮椅上，一路滑过街道小巷，滑过公园广场，最后滑下山坡，飞跃到了树林里。一直追着外婆的老头子终于见到他的心上人，但是他却发现外婆早已死去。老头一时之间无法接受，心脏病发也去世了。很快，小美的2个闺蜜在树林里找到了外婆，她们先去处理老头子的尸体，等她们处理完后，发现外婆的尸体又不见了。无奈之下，小美只好先回到家中等候消息。等到她到家的时候，却发现外婆的尸首安静地躺在床上。原来大胡子早就从平时的蛛丝马迹中推测出小美的秘密，这次他为了小美和孩子才把尸体找了回来。最后几人合力将老头子安葬。从葬礼回来的路上，大胡子觉得抚养孩子花费巨大，又和小美打起了外婆养老金的主意。电影到此就结束了。表妹光看片名的时候还以为这是一部恐怖片，结果居然是很有讽刺意味的喜剧片。片子以藏匿外婆尸体这种夸张的案例，引出了对啃老、贪污、腐败等问题的思考。意大利开得出高额的退休金，却一直拖欠小美的欠款，逼得一行人只得继续骗退休金。故事结局，正直的男主也败给了生活，走上了和女主他们同流合污的道路，真是十足的讽刺。只是这种设定在以死者为尊、尊老爱幼的东方看起来总是有点别扭。外婆被折腾的也太惨了。最后表妹再感叹一下女主的盛世美颜，那可是08年的意大利小姐，10年已过，依旧美得让人心醉啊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对电影有什么看法和见解，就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，等你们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